都说最好的自己在路上，把山峰踩在脚下，把大海当作泳池，把天空甩向身后，还有那么多好玩的在等我去遇见未知的自己。可能是工作压力太大，又仿佛是不再相信爱情，和大多数北漂一样，这种说不清的状态让我想换个地方待着。热闹又冷清的旅途，独自旅行的女孩很少，而我早已习惯出现在别人陌生我却熟悉的路上。我尝试过各种黑暗料理，也知道如何寻找美食。我曾自驾，也有搭车，甚至徒步奔向目的地。终点永远不止一个，到不了就算了。当下这片安静很难得，不想说话，不想等，想让时间清晰留在此刻，也准备好了随时迎接新的爱情。每趟旅行都不完美，但这都是它该有的样子，而这些我都拍下来了。你家小相机，拍吧。